OK， 那另外一个帆呢，我想要用这一张这个色纸来做，那大概从这里到这里把它剪下来。那我另外一边呢，我想要不同的颜色，我想要 green 绿色。好，那我就是一个帆一大一小。好，噔噔噔。那我就是贴在这里，尖尖碰尖尖啊。对呀、尖尖碰尖尖。救生圈上面是会有一些什么线？对，它会有一些线，然后我就是用这个把它做这个线，然后再做装饰，就看不出来了。通常是有4个。真的好像甜甜圈哦。你肚子饿了？多呢，是的甜甜圈。你那么厉害啊？对，好的。